第一个问题，如何把背景给就是去背？我今天希望把这个水管哈，帮我搬移到这个背景上面，这个背景就是把它移过去了哈。那我们前面有那个吉祥物类似的范例，那其实观念上都差不多。你可以用什么功能呢？其实我觉得最快慢的方法，当然你可以用慢工出细，用套索慢慢套。不过你会发现要套很久，而且套不是那么的漂亮哈。所以我比较建议你可以用什么快速选取工具。那快速选取工具上面有个面板，它基本上哈，它的逻辑基本上就是它会有新建，重新建立一个选取区，跟增加还有减少。另外还有就是说呢，它的尺寸大小。那所谓尺寸大小，它的主要的它主要为什么可以帮你选？主要就是这个范围里面它找最接近的。就是像素，它会自己帮你判断有没有类似的一个附近有没有类似的像素，如果有它就帮你选取起来。所以我们用预设的好了。那假如说我今天呢要选的话，预设记得用新增用那个加号，这个先把你觉得最接近的部分点一下，你会发现它会帮你自己选这一块。那因为是增加模式哦，所以你再点它会往外拓展，再点有没有慢慢的帮你增加，慢慢增加有没有，哎，只要你点相近的，它会帮你把相近的给加进来。哎，有没有？但是有些地方哈，可能太接近了，所以它不知道这一块原来不属于跟外面一起的，所以会选进来。没关系，再加这一块，再加这一块。不过你会发现再点，哎，奇怪，这个头被选进来，不过没关系，等一下可以把它扣掉，再点一下。哎，你会发现很快哈，它至少会把这一块给选进来。但是呢，有两个地方比较，没有选对这一块，跟这一块，那怎么办呢？没关系，你可以把刚刚的模式改为什么？减，因为呢，刚刚有加进来的，但是少了这一块，所以我把它减掉。所以这里的话，我把它改成这个减的模式哦，记得减。那减的这一块，记得把这一块啊点一下。那你可以在上面这个部分点这一块，它自动会把这一块接近的像素帮你选起来，再点这一块，再点这一块，有没有？哎，已经很接近了，但是还没有很完美，怎么办？得用套组工具啊。这一块也是这样，再点一下啊。最后记得哈，我们是选了什么？选了它的外面，所以怎么样呢？记得要把它这样选取里面有一个叫什么反转，因为刚刚是选的背景啊，实际上是选背景。那背景选完之后把它反转，这个时候呢才是选水管里面，但是呢还有很多细节哎没有完善，那怎么办呢？把它放大，再稍微放大啊、我比较建议你可以把它放大一点点，然后呢再慢慢去做一个调整。比如说哪些细节呢？像这一块少选的，对不对？怎么办？套索工具啊，这边有套索工具。那记得哦，这个地方请你把它怎么样用增加模式。为什么用增加模式呢？因为外面这一块是少选的，所以少选是记得哦，从里面选到外面叫增加，增加。那如果多选你要扣掉的话，记得用减的。好，所以有增加跟减少。那怎么做哈？第一个先把它放大，放大之后呢，移到你要增加的这个地方。再来的话呢，记得用套索工具里面的增加模式，好，把外面那一块给增加进来。好，所以从里面哦，那选记得哈、哦，这个可能要那边稍微细心一点点，慢慢的往外面这边移动，再绕一圈回到原来的位置放开，哎，它又补进来了，有没有？所以呢，如果有些地方你没有选到的，你就类似像这样。那有些地方怎么样？它不该选却选到，怎么办？把它剪掉。所以剪的话是从外面选到里面，把这一块绕一圈。扣掉有没有？所以有个加有个减，你可以通过加跟减哦去做什么？这样这一块是没有，就把它加进来。所以加的话哈、哦，记得这一块 OK 绕一圈，对不对？再绕回来放开，哎，它又帮你加进来。所以啊、哦，这一块好像你必须要做的很细的。那至于哈、哦，你要做到什么样的程度，那就看你看各位了。因为这一题实际上哈、哦、是要很花时间的了哈、哦。那我大概先做一下。那像这一块哈、哦。是少选的，所以用加增加模式，再把它怎样，由内往外绕一圈，有没有？绕回来放开，哎，它又加了。
OK， 那其他都一样，好，所以你要寻一下哪个地方有多的，就把它扣掉；如果是少的话，那就把它再加进来哈。所以这个地方，像这一块有没有？它有点是少的，所以再把它增加进来。怎么增加？由里面往外面哈，再把它旋一圈，绕一下，放开，这一块就进来了。OK， 好，那因为这个范例图哈的解析度都不是很高啦。所以基本上你大概做一下就好，因为一般的要印刷的图档它的解析度绝对不会这么低，所以基本上你做个大概就可以。那再来做什么呢？记得 Ctrl+C， 还记得吧 ？Ctrl+C， 然后呢切到那个你的背景这边，做什么 ？Ctrl+V 就贴上了。那位置怎么移动呢？很简单嘛，就是用键盘上下左右，或者用移动工具。把它移动一下，移到哪里呢？看一下，好像太下面，太下面一点，再往上移。如果太上面的话怎么办？好像刚好，最好是能够怎么样，完全100% match。不过感觉好像它这个头没选进来，有没有？不过头应该也是它一部分啊，那是范例啦哈，理论上应该有那有凸出来的部分，有没有？我是有把它凸出来了。OK， 所以理论上选个大概就可以了好，那这样的话，第一个步骤就完成了，就是把什么，把水管放在背景，就这样子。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那记得那个几个技巧，就是说我们主要用两个工具，一个是快速选取的增加模式，先把背景先选起来，再做反转。好，记得先选取，再反转那反转完之后再利用套索工具，然后增加就往，比如说你多选的部分的话，那你就把它剪掉；少选的部分就把它增加进来。那它的技巧是，如果你要少选的，你就是从里面绕到外面绕一圈；那如果你要扣掉的话，就从外面把你要扣掉的部分再绕一圈。这个可能要多试几次啦。那这些技巧完全。就是像网络上有什么 PS 大神有没有？他为什么可以把东西给什么 PS 掉？那其实就是利用这些技巧，然后把东西给扣掉。OK， 大概是这样啦。我想，那另外就是说，你如果要让边缘完全看不到的话，那要做得非常细，所以要一直放大，一直放大，放大到几乎是就是看到那个颗粒状有没有？那你就慢慢选啦。几乎人家放大也看不到破绽了，所以一张图能不能做到完全没破绽，其实是可以的，完全是可以的。为什么？因为呢，它本身就是像素嘛。那你像素放到很大的时候呢，基本上你选起来，基本上说真的，有些基本，除非说那一张图合成的那个人他在合成的时候他很草率，他没有做到很精细，如果说做到很精细，几乎是看不到的，OK。那你就可以把这张图移到另外一张，那就没有问题了。所以像很多现在什么用找 model 去照相的时候，它的背景大部分都绿色，要不然就蓝色，同一色系。为什么？因为它可以很快的把那个背景换掉，换成别的东西。那同样的道理其实像现在很多的电影的那个动画的科技你会发现哇，那怎么做到？像我最近去看那个什么《白金传奇》那一部电影。对，就反正就 OK。那然后那个就不得了了，你就我想说那个怎么拍出来？尤其他要把那个这个远古就是很早以前的那个船而且就木板船拍哇拍的几乎惟妙惟肖，而且还要拍那个白鲸出现那个不得了，那个白鲸非常大，那这个效果什么？你说实际上那么大的场景，那你怎么把它变出来？那几乎是看不到破绽。那原因其实到底都很简单其实它是动画做出来的。就像说那个之前那个李安拍的那个什么，不是那个什么漂流记有没有？那后来那个就有动保那个人士就去抗议说，你怎么虐待老虎？后来他们就说，这个老虎全部都动画做出来的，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其实都不是真的了，都是用动画做出来的。
那这些东西怎么做出来？实际上就是，其实动画就是每一秒钟有30张图，一秒钟，那也就是说他们很多那种动画师哈，其实就是要不就是说，细节部分用一张一张改，要不然就是用一些软体帮忙去做动画制作，它会自动帮你去修改一些细节，好做到惟妙惟肖。所以这背后其实像电影工业里面会需要多少人才哈？啊，那如果你对这方面有兴趣的同学，不妨也可以，这个就是说从基础了慢慢去做哈。OK， 那这个部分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哦，把那个背景部分先做选取，然后移到哪里呢？移到我们的背景上面哈，大概是这样子。OK， 试一下。